个三丽鸥冰箱手机壳吧，准备一个空空的小冰箱，还有一张狗哥的贴纸。冰箱完毕，那现在就来填满它吧。水果沙拉，冷冻层当然要放海鲜啦，姜片最爱喝的汽水，草莓牛奶，娃哈哈也囤一个，超精致的糕点，美味布丁。一冰箱的好吃的，超级满足！把小冰箱粘在手机壳上，有了这个手机壳，开学再也不怕没收小零食。